不一定是手续费啦，不一定是手续费，有时候是佣金支出，对不？你哪去股票市场哪里抽佣金嘛？你知不哈？所以会有佣金支出。也就是说，这个呢，这个持有公交易的金融资产，记得他把它的附加成本额外列示。那么额外。这个过去我们在写各位高商版本的时候，我们手续费那边我们有写到说，可以视为成本，也可以视为额外的费用，有没有？如果还有印象的话，那最新的版本给各位一个新的概念，就是只要是供这个持有这个交易目的的，一律都把附加费用单独列示，这样了解了哈。所以把那个手续费地方把它特别注意一下。再来，它的科目上面使用各位把这个供持有交易这5个字圈起来哦，科目长得不一样，在这里。手续费一定单独列示，不一定是手续费，佣金支出也会单独列示。好，那么再来呢，底下一样我就不讲了收到这个现金股利，不管第1年，不管以后年度，它一样当做股利收入，因为它是小股中的小股，因为它是随时想抛售，它没有特别的概念跟要求，它随时想卖就卖，所以当它这个被投资公司给他1块，他就爽毙了，这样懂没有？他永远都会当收入的好，所以这跟过去的观念一样。来，再来呢，那么股票股利也是跟过去概念一样，反正没卖之前什么都没有差，所以只要附注说明，重新计算每股的成本就行了。这个跟过去一样的来，再来呢，看期末评价。它依然呢，它采用公允价值法，其实就是过去各位的公平市价法一样啦，只是这个讲法不同而已。那差别在哪里？各位仔细看，它科目有一点点小小的差异性。各位回头想，以前各位在这个高商的时候，请问你们评估出来，如果市价下跌，分录如何？来，以前各位记得吗？你们用的叫做金融资产评价利益或评价损失，记得没？回来了没？可以，好，金融资产的评价利益跟评价损失，来，你现在看一下，它改成什么？持有交易目的的金融资产的评价你们看啊，金融资产评价利益画起来，第一个金融资产评价利益其实跟过去一样了这边是不是金融资产评价损失？不，跟过去这个科目是一样在不？你买就高追啊，不会有人偷瞄一下说，看一下是不是长一样？真的可爱到了极点好，这个科目基本上跟过去是一样的，但是另外一个科目就不一样。你记不记得另外一个科目是什么？虚账户已经知道了嘛金融资产评价利益，虚账户一个实账户，如果损失解借方，贷方就写备底，倒过来，如果是利益的话，备底就写借方，贷方就写利益。记得没？过去我们用的都是所谓的备底方法，记得吗？备底的意思就是它会列为它的减项。那在今年度开始，其实它就有可以直接扣除，也可以用备底方式了。直接扣除就是把持有的这个交易的这个金融资产直接拉掉，直接扣掉，该扣的扣，该加的加，就是直接在本科目上面增加或减少。那过去我们都说这样不行，这样违反了充分表达原则，还是要另外写一个备底科目。以前是不是这样教？那现在就是让企业主2种选择。那如果呢，你用选择直接的，它的出售很单纯，因为都不用去管它的减项，对不对？什么都不用管，就管它自己，反正它加加减减，它随时都在加加减减。所以它卖掉的时候，只要看它的原始账户的变动就好了，它不用去看它附加科目的变动，也就是它不用看它的备底科目变动，了解吗？有备底呢，它当然它可以分2个向度来看，一个就是原始成本，它看得到原始成本，但是呢，它讨厌的就是它一个减项必须要处理，这样会了没？来，所以我们提供呢给各位是所谓的直接冲销法跟间接的间接也叫做备底法啦那各位看的科目里面呢，其实第1类的直接冲销法就是把这个持有供交易目的的这个金融资产，把目的拿掉了持有供交易的金融资产直接做扣除或增加的记录。那第2个备底法呢就会多了一个叫做评价调整。来，各位把评价调整4个字圈起来。过去各位你们不是写评价调整，你们是在它的前面加一个备底2个字，对不对？你们把它拉到前面写一个备底，你们是把它拉到前面。那现在是把它写在后面评价调整。
知道吗？哦，把它拉到后面来写一个评价调整。那评价调整，记得它就是这个是这个公持有交易的这个金融资产的减项。减项一样也是它的减项，只是科目改过而已。所以各位一定要把这个评价调整学起来哦哈。那前面的损失获利当然属于这个虚账户，那评价调整当然属于实账户，它属于金融资产的减项。这样会了没？了解了没？会晓不啦？来，各搞讲起来，来回馈一下，请问这个投资的处理，过去的科目使用什么？过去的科目使用交易目的之金融资产，而现在采用的是持有公交易之金融资产。这样会了吗？会了哈。再来，过去是唯一只有采用背抵法，现在是可以让企业选择直接法或背抵法。直接法的优势是简单出售的时候容易整理，背抵法的优势是可以看到原始成本。这样了解吗？好，再来哦。过去交易目的之金融资产的评价，它会有设计一个背抵，也就是金融资产的减项科目，而现今把背抵2个字改在后面，变成评价调整，依然还是属于这个金融资产的减项。这样够清楚了没？了解咯，了解。我要讲下一个背公咯，背公其实没有变哦。过去叫阿伯公，今嘛嘛是阿伯公哦，知道不？背公无啥变，背公无啥变。来，那么出售的时候，当然就会有个处分投资的损益哈。那它用的是什么？来，抬头。因为呢，你是不是期末都有做评价，而且是不是按市价调整？对不？过去叫公平市价，现今叫公允价值，其实讲的都是一样啦哈。来。那你不断的随着市价在修正，所以当你要卖掉的时候，是不是也要按照市价先调整过再卖？这样了解了没？那按照市价调整过再卖，也就是你的售价跟你的市价就可以做比较了。售价如果比市价当初我们的今天的市价还高，那恭喜各位一定会有处分的利益，对不对？如果市价比现在我今天该有的市价还低的话，拍谁？这个叫做什么？贱价出售，对不对？这一定会有处分的什么损失？就这样而已，会有处分的损失，这样了解吗？所以它一定是卖的价格跟当天市场上反映出来的价格做比较，卖价高处分利益，卖价低处分损失，这样会了没？要不过去也是这样处理啊，这样懂了吗？所以这个没有什么了不起的，刚刚有了不起的就是那个评价调整那4个字。背公，来，我这边背公，较早叫阿背公，今仔日嘛就叫阿背公，对不？一直都是叫阿背公。好，来帮助各位回头想一下哈，背公呢差别跟刚刚交易的差别一，刚刚交易的附加费用是不是单独用费用科目列示？背公全部算入成本，通通灌进去，这样想起来了没？想起来了没？通通算入总成本，也就是他不会写什么手续费，不会写什么佣金支出，他不会另外写。想起来了吗？好。2，刚刚交易的这个做法，他是不是不管收到的现金股利是今年收的、明年收的，他都爽毙了，他全部都当股利收入。而背公不一样。背公本来他的想法，我跟各位讲，会用背公出售，他的想法就是在临界线，也就是呢，我也想短期出售，可是我也想试着放久一点点，他就是那种叫墙头草的，墙头草两边倒，了解吗？当他觉得局势不对，他就赶快卖了；当他觉得局势看好，那放2年也没关系呀。所以呢，他的概念就是会左右的这个观察。所以呢，他的想法是这样：如果我今年买，今年就发股利给我，那假的，那骗人的，因为我都还没有真正用我的钱去从事生产，怎么可能会回馈给我？所以那笔钱是我自己的钱，也就是如果是投资当年度给你的现金股利，就当做成本收回来而已。记得吗？有没有印象？
也就是投资第一年收到现金股利是借现金贷被公出售之金融资产。回来了没？回来了哈，脑袋要想一下啊，这钱还你呢？今年投资，今年马上赚钱，见鬼了，对不对？见鬼了，然后可能那么快，对不对？最起码要明年才知道到底有没有用我的钱赚到钱，对不对？好，如果第2年以后，那就放心了，那个真的是用你的钱有去赚钱的，所以第2年以后我们才借现金贷股利收入，这样会了吗？那才是真正赚到的利润。这样会了哈，赶快记忆回来哦。所以备公的话，它就是今年的话当做成本的返还，以后年度才当做真正的股利收入。这样会了吗？好，那它期末一样也要用公允价值，也就是过去的公平市价来评。记不记得叫金融商品未实现损益，都叫评价利益或评价损失。啊，哪备公叫做未实现的损益，记得吗？直接法没什么很大的改变。背抵法那边是不是又有一个评价调整出来？看到没有？5号，来把评价调整画起来。啊，未实现损益还是跟过去一样啦，只有差在那个评价调整不一样而已。来，所以这个背抵法多了一个评价调整这个科目了哈，就是把它修正过为评价调整。那我们讲过，评价调整就是视为什么？加减项的处理啊哈，那你看它的分录底下哦哈，它的分录底下，请问跟刚刚的这个持有公交易的金融资产的评价分录有何差异性？好，有何差异性？看不到哈，好，不耽误各位等一下上课时间，今天有一个 homework。今天的 homework 就是回去帮我做一件事情，来回去，请把讲义，把购物池的分录收到现金股利的分录，请你用表格的形态写下来。好，收到股票股利我就不用看，我重点要看这里啊，期末评价。期末评价，请分出 A 市价上涨 ，B 市价下跌。好，再来第4个，出售时。好，请你帮我做一张 A4 的，啊，表格的形态 ，A4 的，由上而下1、2、3、4排列2段，这样有没有问题？没哈，你今天回去的就是整理一张单子，这张单子要干嘛？你知道吗？考试迄天看，迄天干那要看这张，这本拢无要查去啊。无时间查，安尼了解无？哦，迄天就是重点提示，看这张就受到过去老师一直搞阮消费我们的那一天，这样懂了没有？好，所以这一张各位，啊，请你一定要写清楚。好，那你写清楚、写整齐来的时候，我们对答案，如果有任何的不一样的地方，用红笔
我们再把它强化一次，那你就过关了，这样懂了没有？哦，就过了。好，题目先别做，你今天只有这张 homework， 这一张 homework 处理好，各位回去你只要做一件事情，就是刚刚讲的哈，这张单子一定要保持好，因为我一定要到时候我要让你钻2个洞，就变成1个资料夹。考试那一天，考试模拟考那一天，你只要这样子翻，你重点就全部结束了。好，来，所以今天的。好，第一个就是 A4 的学习单，麻烦你把它整理。第二个，后面有选择题的地方，请你都把交易目的的题目挑出来。注意哦，不要再看前面的资料，不要再看前面的叙述，就是直接写。你记不记得我们早上有讲过？直接写，直接写。好，你早上没来哈，好，等一下我再讲哈。那交易目的啊，还有这个叫被动，请你找到这个区块，注意哦，请你直接填入，不要回头看观念。你算出来答案是 A 你就写 A， 你算出来答案是 B 就写 B， 你观念是 A 你就写 A， 你观念是 B 你就写 B， 你不用回头看观念，不用再回头看讲义，不用再回头看笔记。记得哈，我们要做这件事情，我们要跟技术挂钩，我们要对大脑喊话。我们早上有讲过，我们在对大脑做开发，所以开发的东西，我刚刚其实都在看各位的反应，其实各位的反应就是其实跟我的预期是一模一样，因为早就人去楼空了。所以既然人去楼空，各位你知道我反而好教，你知道为什么好教？因为我没有你的包袱，没有你过去背这些东西的障碍。你只要那个 A4 单弄好 ，A4 单以后就用 A4 单。考试的时候，因为你写过，那个都是你自己笔记写过的，更正也是你自己更正的，这样就够了。然后选择题是为了，刚刚不是讲过吗？考会计学的时候会考选择跟什么分录计算题，对不对？分录计算题我们 A4 的东西就够了。那选择的部分就是靠我们平常的资料的累积。这样会了哈。好，所以你今天就是有2件事情。礼拜1到现在呢，我跟各位讲哦，你不要以为说1天15分钟，那我就把它乘以6，我1个礼拜就90分钟，各位无效。我不是讲假的，我是跟各位讲真的无效。你不要以为你用累积制，老师90分钟无效，我180分钟，跟你讲还是无效。它输入需要一种养成期，它不能速成。你不要以为把那个时间加起来，然后我就连续看个5遍啊，这样不是一样吗？不一样。大脑这种要放到深层记忆，要放到那个潜意识的，它需要时间。意思就是它要类似酱油的发酵，它不能你用化学添加物去添加，看好没有？你不能用一个东西放进去一个触媒，说它一下就发了，它一下就变成可以喝的酱油了，不行，它需要时间。